补之前呢，做一下这个发泡的凝固时间测试和密度测试。这个是刚刚开始发泡的状态，一会儿呢就是把它在发泡之前的这种状态用针管打到分层的里面去。刚才已经把针打上了，等个10几分钟、20分钟吧，最好是24小时。就会固化了，就会达到最好的强度。然后下一步呢，咱们就去考虑如何去补它的这个三明治结构。通过发泡胶已经把里面的该粘的粘住了，该补平的也补平了。下一步呢，就开始来去恢复它的三明治结构，也就是黄的这一层。把这一层复原了，保证这一块的基础的强度。那么这次的修复呢，这个就用玻纤来做了，原理都是一样的。这里呢，采用的是3毫米的高密度的 PVC 板，大概呢根据这个需求的位置，确定一下它的宽窄度，稍微大一点。刚才呢用那块板子，通过这个热风枪啊、胶美纹纸的辅助固定啊，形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要补的这块汉堡包结构的重心的夹层。下一步呢，就是通过2层的复合材料，通过抽真空的方式来补强这一块的结构那么同时这边还有一块到时候一起处理，还有板底的内里。